欢迎收看中文正点。首先来关注当选总统川普的又一个争议性提名。川普昨天下午宣布，他将提名卡什·帕特尔担任联邦调查局 FBI 局长。但媒体分析称，这位44岁川普的忠实支持者，在联邦执法领域几乎没有什么专业经验。川普当天在其社交媒体 Truth Social 上发帖称，卡什是一位杰出的律师、调查员和主张美国优先的斗士。他在职业生涯中一直致力于揭露腐败、捍卫正义、保护美国民众。川普还表示，帕特尔将恢复联邦调查局的忠诚、勇气和诚信。曾任公职辩护人的帕特尔，在2016年有关俄罗斯干预美国大选的调查期间，作为国会工作人员赢得了川普的青睐。他当时起草了一份备忘录，指责 FBI 在获取监视前川普竞选志愿者的法院命令时犯了错。但该备忘录中的许多论点后来都被证明是错误的。帕特尔随后在川普的白宫国家安全委员会任职，并在川普第一任期将结束时担任国防部长米勒的幕僚长。此次虽获提名，但帕特尔也需通过参议院的确认才能正式成为 FBI 局长。NBC 新闻称，这可能再次给参议院共和党人带来压力。参议院共和党人曾拒绝川普提名的马特·盖茨担任司法部长，后者是一位激进的川普支持者，曾因涉嫌性交易而受到刑事调查。目前他已退出司法部长提名，新的该职位提名人是前佛州检察长邦迪。关于对帕特尔的提名，一位曾与他接触过的前高级执法官员表示，这太荒谬了，他无疑是有史以来最不合格的被提名担任联邦执法高级职务的人。我不知道他在司法部有什么显著成就，他作为检察官并不受人称赞。分析称，帕特尔目前堪称川普的最忠诚支持者。他不但曾宣称2020大选被盗的言论，还散布毫无根据的深层政府阴谋论，还呼吁清除 FBI 内部那些被认为是川普敌人的人。此外，帕特尔并没有引用具体证据，就呼吁用爱国者来取代执法和情报部门中反民主的公务人员。他声称这些爱国者将为美国民众服务。FBI 和司法部的不少前官员以及民主党立法者都担心，像帕特尔这样激进的川普支持者可能会大大改变美国最强大的联邦执法机构的构成和使命。另一方面，川普对帕特尔的提名也违背了水门事件以来 FBI 局长任期为10年的常规。这一做法的目的是确保 FBI 是一个与政治无关、不受总统政治利益驱使的机构。现任 FBI 局长克里斯托弗·雷原定于2027年才完成其10年任期。继续关注当选总统川普的新政府提名。今天，川普表示，他将任命黎巴嫩亿万富翁布洛斯担任他的阿拉伯和中东事务高级顾问。布洛斯的儿子迈克尔是川普二女儿蒂芙尼的丈夫，两人于2022年结婚。而就在1天前，川普刚刚提名他的大女婿贾里德·库什纳的父亲查尔斯·库什纳担任驻法国大使。川普今天在其社交媒体 Truth Social 上写道，马萨德是一位有成就的律师，也是一位备受尊敬的商界领袖，在国际舞台上拥有丰富经验。此外，川普表示，他长期以来一直是共和党和保守党价值观的支持者，是我竞选活动的宝贵资产，在与阿拉伯裔美国人社区建立新联盟方面发挥了重要作用。川普还称，马萨德是一位善于达成协议的人，也是中东和平的坚定支持者。他将成为美国及其利益的坚定拥护者。我很高兴他加入我们的团队。川普的二女儿蒂芙尼2022年嫁给了迈克尔·布洛斯，当时川普牵着她走过红毯。蒂芙尼是川普的第4个孩子，也是他与第2任妻子马拉·梅普尔斯唯一的孩子。在今年大选中，老布洛斯在摇摆州密歇根州的阿拉伯裔美国选民中极力为川普助选，为他的最终胜选发挥了关键作用。身为亿万富翁的他，拥有自己的家族企业 SCOA 汽车公司。分析称，在中东地区自去年10月7号哈以战争爆发以来，一直冲突不断的背景下，布洛斯可能会为川普新政府达成中东和平协议发挥作用。事实上，布洛斯并非获得新任提名的唯一一位川普家族成员。就在昨天，川普刚刚提名他的大女婿贾里德·库什纳的父亲查尔斯·库什纳担任驻法国大使。视线转向拜登政府。今天，白宫国家安全顾问沙利文表示，总统拜登希望在下个月离任前，在外交政策上取得尽可能多的进展。
在乌克兰问题上展现强硬姿态，并尽可能把乌克兰置于最佳位置。沙利文今天接受了电视媒体的采访，他表示，拜登希望在他的任期内最后50天增加对乌克兰的援助，并推动以色列和哈马斯之间的停火谈判。目前，这2场冲突都困扰着拜登政府。乌克兰正在努力夺回被俄罗斯占领的领土，但战场上却不占优势。而中东方面，尽管以色列和黎巴嫩真主党本周已达成停火协议，但加沙问题几乎没有进展。沙利文今天称，在这50天里，我们将尽我们所能，为乌克兰提供一切可能的工具，以加强他们在战场上的地位，这样他们在谈判桌上就会更强大。他还称，拜登总统指示我监督美国向乌克兰提供的大量军事装备，以便我们在离任时花完国会拨给我们的每一块钱。此外，沙利文还表示，已鼓励乌克兰方面与川普新政府进行接触，并再次强调，乌克兰的战争不会突然就结束。他说，显然，新团队将有自己的政策、自己的方法，我不能说什么，但我能做的是确保当我们交出指挥棒时，我们能把乌克兰放在最佳位置。此外，就拜登政府考虑将核武器交予乌克兰使用的说法，沙利文给予了明确反驳，这不在考虑范围之内。我们正在做的是增加乌克兰的各种常规能力，使其可以有效保护自己，但绝不是给予他们核能力。来关注恶劣天气。今天，五大湖地区的400多万人处于冬季风暴警报下，猛烈的湖泊效应降雪，使得大湖地区当天继续被大雪覆盖。一些地区的降雪甚至高达3到5英尺，当地已紧急部署国民警卫队来实施相关救援。纽约州长霍楚昨天宣布，包括伊利郡水牛城地区在内的11个郡已进入紧急状态。在纽约州西部，自周4以来的降雪量已超过3英尺，预计今天晚间到周一还会有多达2英尺的降雪。截至今天，纽约州、宾州、俄亥俄州、密歇根州和威斯康星州的很多地区均已发布冬季警报。纽约州长霍楚昨天宣布，包括伊利郡水牛城地区在内的11个郡已进入紧急状态。他今天进一步表示，预计从今晚到明天，纽约州西部和中部将有更多大雪，降雪速度可能高达每小时4英寸。气象部门称，截至今天上午，纽约州刘易斯郡的巴恩斯角已降雪45英寸，而卡特罗格斯郡的佩里斯堡的降雪量为37.6英寸，刘易斯郡的哥本哈根降雪量也有36.5英寸。霍楚称，纽约州西部未来1-2天可能还会有1到2英尺的降雪，其中北部肖托夸郡和中南部伊利郡的雪最大。他说，北部地区可能还会有2到3英尺的降雪。降雪最大地区集中在北部的托格山到沃特敦附近。霍楚表示，除国民警卫队成员外，当地也已部署了额外人员来帮助应对可能出现的电力和道路紧急情况。而在宾州，州长夏皮罗也发布了灾难紧急公告，并已在该州伊利郡部署了国民警卫队，以营救被大雪困住的司机。夏皮罗说，仅在刚刚过去的周5到周6之间，宾州警方就对200多起交通事故做出了回应。来关注财经 ，CNBC 今天报道，亿万富翁马斯克正在请求联邦法院阻止 OpenAI 转型为一家完全盈利的企业。分析称，这标志着马斯克与 OpenAI 及其 CEO 奥特曼之间的法律纷争进一步升级。代表马斯克其人工智能初创公司 xAI 和 OpenAI 前董事会成员契里斯的律师周5向法院申请了初步禁令。该禁令还阻止 OpenAI 要求其投资者避免资助竞争对手。这一举措标志着马斯克与 OpenAI 的 CEO 奥特曼之间的法律纷争进一步升级。马斯克最初于今年3月在旧金山起诉 OpenAI， 随后撤回诉讼，并在几个月后重新在联邦法院提起诉讼。在联邦诉讼中，马斯克一方认为 OpenAI 违反了联邦敲诈勒索法。到11月中旬，马斯克的律师扩展了投诉范围，加入了有关微软和 OpenAI 涉嫌违反反垄断法的指控，称 ChatGPT 的制造商曾要求投资者同意不投资其竞争对手，这其中就包括马斯克的公司 xAI。在其初步禁令申请中，马斯克的律师辩称 OpenAI 应被禁止从微软和 OpenAI 董事会人员交叉任职中不正当地获得竞争敏感信息或进行协调。
OpenAI 一方则在声明中表示，马斯克的多次尝试重复了同样毫无根据的投诉，完全没有任何依据。近年来 ，OpenAI 已成最具影响力的初创公司之一。ChatGPT 的成功使 AI 和相关大型语言模型获得了全球企业界的广泛关注。OpenAI 在2015年初创时是作为非营利组织首次亮相的，在2019年转变为所谓的上线盈利模式，其中 OpenAI 非营利组织是其盈利性子公司的管理实体。目前，它正在转变为一家完全以盈利为目的的公司，因为据信这可能会使它对投资者更具吸引力。视线转向纽约，首先来关注社会案件。据 ABC7NY 今天报道，纽约市警方目前正在搜捕3名嫌疑人，他们涉嫌在布朗市一间公寓内袭击了一男一女。据悉，袭击发生在周五下午4点30分左右，地点是布朗市 Tremont Avenue 和 Unionport Road 附近的一栋公寓楼内。警方表示，2名男子强行进入公寓，并出示了枪支。其中1名嫌疑人随后用枪袭击了公寓内1名男子，另1名嫌疑人则掐住1名女子脖子。这名女子开始拼命尖叫后，嫌疑人逃离了现场。据悉，除2名直接参与袭击的嫌犯外，还有1名嫌犯当时负责把风，他随后也一起逃离现场。NYPD 警察称，2名受害者均未受重伤。目前警方正在调查此案，并请公众积极提供线索。任何有此事件信息的人都可拨打纽约市警察局的指罪热线。纽约州长霍楚日前签署法案，要求房东必须在发现房内有臭虫后的72小时内通知租户，而立法者就此的最初提议时间仅为24小时。该法案将于12月22号生效，州长的修改意见也将在1月份获州立法者批准。纽约州州长霍楚日前签署了一项法案，要求房东在发现房内有臭虫出没后，需在72小时内通知租户，而立法者最初建议的时间是24小时。霍楚表示，签署法案前已与立法者达成协议，给予房东更多时间来提供通知后才签署该法案。纽约小房东会长何德林表示，法案生效后，房东可能会收到更多来自租户的投诉，但对于虫害，这也是房东迫切想要解决的问题。那很有可能就是这个法有多一个给房客投诉的理由，这个很有可能令到房东的工作量更大才是。Frivolous 的投诉会更多，这个是一定的了，因为你是可以不停的投诉，你每一周你可以投诉1次啊。但是其实虫害这件事情，房东是想处理的，是非常想去处理这个问题的，因为是他的资产，对他以后出租也不方便，对他的资产其实是有负面的影响。法案要求房东以书面形式通知靠近虫害的租户，若虫害蔓延到公共区域，则可通过公开张贴通知的方式通知楼内其他租户。这项新法律是对纽约市已有法律的补充，原有的法律要求房东在签订租约时向新租户提供过去1年中的臭虫历史记录。 It protects the tenant. The landlord does have a legal responsibility and also a moral responsibility to keep the apartment clean now that they added bed bug to this, which is good. 据悉，法案将于12月22日生效，州长经谈判达成的修改意见将在1月获得州立法者的批准。继续关注纽约，纽约法拉盛 PSP 社区巡逻队近日宣布，与 APX 安全警卫公司合作，共同重构社区安全，并提出了新的倡议计划，包括7天24小时社区巡逻、随叫随到的支援等。该计划预计将在6个月内开始实施。来看本台驻纽约记者的详细报道。周一，法拉盛 PSP 社区巡逻队宣布与 APX 安全警卫公司合作，提出重新构想公共安全和社区安全倡议计划。该计划提出了包括即时响应的手机 App、7天24小时的社区巡逻、随叫随到的支援、直接援助和预防措施等服务，创造一个更安全、让人安心的社区。PSP 社区巡逻队高级安全顾问赵静安表示，其实在纽约已经有超过36个各组与社区聘请了某种形式的安保机构来增强社区的安全。如果他们可以的，为什么我们不可以呢？现在的法律短时间呢不会改，那个保释法呢短时间也还不会问，但是我们不可以说没办法就算了吧，我们要找个方法解决。PSP 巡逻队负责人李启基表示，
他们自2021年成立至今，作为非营利组织，以志愿者的形式进行巡逻，一直关注法拉盛社区安全。这次与 APX 的合作将扩大巡逻时间范围，希望可以全天候地保障社区安全。我们以前都是在晚上下班以后7点到10点这样，跟他们合作的话呢，就可以从早上到晚上，或者还可以做到24小时的保安计划这样。APX 总裁卢小世是纽约市警退休副督察，他介绍该项目计划的巡逻区域与法拉盛商改区所覆盖的区域相同，并逐步扩大。也计划在2个月内上线专属手机 App， 当使用者按下 App 中的恐慌按钮，他的小队将会在5分钟内到达现场并帮助报警。Our main focus is visibility, presence, and response. Okay, when you walk the streets, you will see us out there. Okay, when you need help, you call us, and we're there within 5 minutes. And that's really the core of the issue: is you want to feel safe, and if you're in danger, you want somebody there to help you. 该社区安全项目计划在6个月内开始实施，日后 APX 的小队也会申请特别巡逻警卫员计划，获得各方面的执法权，尽可能的补充纽约市警在法拉盛社区警力不足的问题。节目的最后，还是欢迎大家在 YouTube 上给我们的节目点赞、订阅、留言，并开启小铃铛，以便及时获得最新的新闻推送。好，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感谢您的收看，再见。